后退不是前退，无啦，后退直线后退。推移就是让它移动，旁边那只后边叮当的。哦，你看后面在移动了，油门放下就开始修正。无你搁加一，有啊。大油啦，大油啊，拢好。水气较重，大油就好，大油就好。现在开始修哦，卖蛋哦，卖蛋哦，很快哦，后面很快哦。哦，后面很快，你回头这样很快哦。我你动一点。还会有，还来得及，还来得及。到底啊？到底你讲会有啊？如果你有啊慢就就走去。对。哦，安尼好，完毕。好，返航。啊，跟着后面节奏走就没有错了哦。